第30回，大风起兮。秦末无道，陷天下百姓于水深火热之中。自从反秦第1炮打响之后，天下豪杰皆奋起倒秦，大起义的烽火很快就燃遍了整个秦国。在起义军的不断猛攻下，秦王朝的统治日渐瓦解，灭秦就只缺临门一脚了。死定！那么这最后灭了秦的本场 MVP 究竟是谁呢？他正是刘邦喵。刘邦喵既不是谋略家，也不是战神，而是个流氓。刘邦喵出身低微，原名叫刘季，季就是排行最小的意思，其实比张三李四没好多少。闭嘴！刘邦喵从小就好吃懒做，不是出去浪，就是出去喝酒。女人我饮酒醉。然而这样的一个咸鱼倒是很仗义。哥们儿，起码刚开始那会儿是这样。成年后的刘邦喵在乡下做了个小官儿。有一次，他负责押送犯人，网友们这边走。可距目的地还有好远，犯人就已经逃了大半。后面的人呢？你要知道，那会儿让犯人跑了可是死罪。惨了，咋办呢？是的，这家伙干脆就把剩下的全放了。你们走吧。你没听错。然后表示我也跑好了。这样的一个二货，让犯人们很暖心，有木呀？真的吗？于是乎，刘邦从此成了这个队伍的头头，带着大家一起东躲西藏。然而，开挂的人生就是这么凑巧，因为刘邦喵没逃多久，秦国就炸了。全国各地开始大规模的反秦运动，刘邦喵也跟着起兵来搞事儿。走，搞事去！但跟其他的起义军首领相比，刘邦喵别提带兵了，武力值都菜得不行。快撤！然而这家伙知道自己菜，倒是非常愿意听取别人的意见。不能老是瞎搞，好，要让军队正规化。久而久之，刘邦的身边汇聚了大大小小各种人才，不但口碑好，队伍还不断壮大。在当时的情况下，秦帝国受到的压力非常大。最近也有点烦。一方面，领导人每日只顾着浪；一方面，起义军规模庞大。救星啊！趁这样一个局势，起义军决定分兵作战，一边北进迎战秦国的主力，另一边则西进攻打秦国的老巢。刘邦就是西进的那一个。凭着自己识好歹、听意见的方针，看不懂啊！遇到阻碍了，老大，问人怎么办？咋办？知道，这不是在想吗？遇到抵抗了，老大，问人怎么办？咋办嘛？哎呀，再写，你等等。反正就是一路超乖。加上那会儿因为秦军主力在外跟另一队起义军打，内部很空虚。不知不觉间，刘邦竟然打下了大秦国都。赢了！没错，大秦帝国就这么给灭了。这个华夏史上首个大帝国就这么倒在了刘邦喵脚下。这事儿不仅有点不可思议，
在远方抗击秦军主力的起义军，甚至还不知道这事儿。梦死了！终于打完了。秦朝的灭亡，不仅代表着暴政的结束，也成为了这场起义运动的拐角点。上半场结束。那么，秦国灭亡了，天下又该由谁来继承呢？下一期双雄必于利，要记得来看哦呀！